用尺子画出边框，画五条横线，连起来，画四条竖线，画一个小圆，画三个倒着字母 U，画五个圆形，画三条横线，三条竖线，画半圆，画其他半圆，画个八字，画三个长方块。画四个小旗子，画两条竖线，画两条波浪线，连起来，画出五个五角星，画一只鸽子，画上眼镜和翅膀，画上树枝，画四个圆，上下画长方形，画竖线，画长方形，画上爱心气球，涂上颜色，国庆节主题画画好了。